玉帝闭目凝神，心神落在化日天处，带着兵将悄悄地离开了那颗无比恢宏的太阳星。太阳星，盘古左眼珠子所化，天地之阳泉也。天道未全时，太阳星曾由玉日女神羲和驾车拉动，每日自东而西，周而复始。上古时，诞生于太阳星的金乌一族迈入鼎盛，羲和成为妖族妖后，妖皇帝俊建起金乌宫，为羲和十太子所居。自那时，太阳星之运转由天道接手。上古末期，巫妖大战尾声，人类大军打落天庭，妖皇赴死，又有100万人仙围攻金乌宫，羲和自尽，金乌宫大半被毁。如今站在太阳星之外，朝其内眺望，那一层天然的离火大阵之后，还能见到连片废墟。无数宝材在太阳真火的炙烤下，已化作了璀璨坚固的废料。原本化日天带着的那一群兵将，已经通过了太阳星外围离火大阵。李长寿及时上奏，玉帝改变心意，化日天到处传声，言说这里可能有埋伏，暂时退走。他带来的众天将立刻打起12分精神，也并未慌乱，有序地撤离了此地。与此同时，就在这些废墟的最深处，一处倒塌了大半的大殿中，有一位老道盘坐在废墟角落，周遭包裹着一层层结界。他的面色有些发白，浑身气息乱颤，身上的道袍满是血污，看血污的方向和形状，似乎都是喷出来的。这大殿之中十分的清凉，似乎是有阵法，将太阳星上遍地的热浪隔绝开来。而在这老道身前，喷出来的鲜血汇成了一条小溪，环绕在老道周遭。要是让旁人见了，定会以为他在搞什么魔功。这老道根本未曾察觉到那群天将在太阳星之外来了又走的身影，他此时的状态已是极差。为何如此？到底为何如此？老道睁开有些无神的双眼，浑身的气息莫名的又开始乱颤，让他不得不再次闭上双眼，平复心底的波动。最初的伤势是来自于自己的大宝贝斩仙飞刀。当时炼制斩仙飞刀的时候，飞刀之灵突然觉醒，一刀几乎斩了他半条老命，让这个老道只能将斩仙飞刀暂时封禁，而后赶紧疗伤。但是接下来只是简单的打坐入定，却能够引来心魔，只是小心翼翼地参悟一下自身之道，却又遭万年10万年都难遇到的大道震颤，自身之道被大道给震伤了。疗伤嘛，想找一颗丹药，竟然拿错了主物法宝，自己头脑一发昏，就吞了一颗毒丹。这老道强忍着一口血没吐出来，再次睁开眼睛。这一次他小心翼翼地从怀中拿出了一只瓷瓶，再三确认，这就是自己装有疗伤宝丹的瓷瓶。老道露出了少许微笑，但是打开瓶上的禁制之后，笑容瞬间就凝固了。他向外倒了倒，一堆丹药碎屑落在手中，其上最后一股药性悄然消散了。斩仙飞刀丹药碎了。斩仙飞刀虽然确实有这般说法，若是丹药之内药力失控，确实会存在碎丹的情况，但这……老道嘴角一颤，2滴眼泪从他的老脸颊缓缓滑落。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其实最先出现这般情形时，老道立刻就警觉过来，最先想到的便是，莫非是我亏了气运？但是老道小心翼翼地掐指推算，发现自己该有的气运都还在，妖族残运更是化作中兴之运汇聚在自己身上。又或者是我欠了功德？老道拿出自己的第2大法宝，仔细地看着，这是一本咒书，乃当年妖庭高手所炼制，总体构想由妖师鲲鹏提出，
作为妖廷惩戒那些作乱之妖的秘术。此书名为《定头七剑书》，对外宣称只需要知道一位生灵的姓名八字，就可以将其给败死，实际上那就是个幌子。这定头七剑之法施展起来十分的困难。首先呢，是要被诅咒之灵的一缕元神、一缕气息，二者缺一不可。而后将这元神与气息注入这本书册之中，在其草人需要每天定时参拜射箭。施展定头七剑书的代价也是无比巨大。最重要的一点，这东西要么就损功德，要么损气运。若是施法施到一半，功德或者气运接续不上，施法者便会被咒法反噬，直接化作血水。妖廷鼎盛时自不缺功德，定头七剑书也是悬在众妖头顶的一把暗剑。但是如今这本书对于这老道，也就是这陆压道人而言，也就是留个纪念罢了。他斗法斗得过的敌手自然用不到这宝物，要是斗法斗不过的，又没有那么多的功德和气运去咒死这般高手，那无异于是玉石俱焚呐。最初确定并非是此物引起的霉运，陆压道人就陷入了更大的疑惑。而一直到了今日，他的伤势依然不见好转，道基随时在崩溃的边缘，处境更是悲凉。莫非是天要亡我？陆压道人仰头看天，只看到了破烂的殿顶以及外面火蛇交织出的天空。他苦笑一声，颤着巍巍地站起身来，拿起一旁的大葫芦背在背上，佝偻着身形，跌跌撞撞地朝着这处大殿深处而去。不过是数十丈，他摔了几次，吐血几次，心魔蠢蠢欲动，浑身的力气都宛若被人给抽空了。这老道去了大殿的一处角落，勉强点出了一缕仙力，激活了此地的一则阵法，一头栽入其中。下一瞬，他的身形消失在此地，出现在了太阳星星河之内。而这座阵法突然运转就出现了偏差，刹那间就烧了。星河内，一座小小的殿宇被隐藏在七彩斑斓的太阳真火中。陆压道人的身形扑倒在殿前，身周火光环绕，化作一只三足金乌，又旋即化作了一名身着锦袍、面容清秀的少年，拖着那只大葫芦，踉踉跄跄地走入其中。殿内空空荡荡的，并摆放着一口水晶棺，外面明明是天地热泉，但在此地却有一缕类似太阴星星河的寒意环绕。这一缕寒意包裹着那一口水晶棺，水晶棺内躺着一名身着白衣的美丽女子，她宛若睡熟了，自身依然散发着淡淡的威压。那锦袍少年两三步走到这女子身前，双腿一弯，跪伏下来，轻轻地吸了一口气。母亲，还请告诉孩儿，孩儿到底又做错了什么？天要如此亡我？那女子只是尸身，半点灵神都无，自然是没有什么反应。陆压苦笑了一声，自觉伤势即将复发，站起身来，慢慢地走到水晶棺木旁，靠着自己母亲坐下。他双目渐渐闭合，浑身写满了惨字，口中哼起了当年的歌谣：初似汤谷兮，漫天游，归于余渊兮，欲甘愿。突听一声叹息自侧旁而来，陆压道人精神一震，呢喃娘娘二字，一抹白影闪过，陆压的身形已是随之消失不见。与此同时，南赡部洲与东胜神州边界处某处山谷之中，正带着夫人没事就拜拜的黑豹突然一声低吼，翻了个白眼儿，身形就缓缓软倒。那刻着陆压道人之名的木牌，其上字迹竟然凭空消失不见了。夫君你怎么了？水妖淼淼慌忙喊着，他的修为低微，
此时自然是无法看到。在黑豹头顶浮现出了一朵黑色灵芝，这灵芝此刻在迅速的崩碎，一缕缕玄妙的天道之力化归无形。转眼之间，灵芝只剩下原本的1/10大小，而躲藏在数百里之外的李长寿指道人却是将这一幕看在眼中。黑豹只是妖魂震荡，自行昏迷了过去，倒是并未受伤。这灵芝又是什么情况？反噬了？天庭凌霄殿中，李长寿略微皱眉，心底不断的推演盘算。莫非是天道老爷觉得这家伙毒性太强，给强行削弱了一波？还是陆压的气运太强，黑豹奶不动？刚才那个黑色灵芝崩碎的一幕，似乎预示着黑豹毒性减弱了。李长寿的心底沉吟几声，将曾经出现在黑豹面前的指道人直接燃了，又补充了一只指道人过去监视。反正不管是哪般情形，都与我天庭小水神无关。长庚，凌霄殿的宝座上，白衣玉帝睁开双眼，笑道：我已让人回来了。我看长庚奏表中有提及，地府可归于天庭统管，3界序列，此事当如何进行？龙族有龙王，地府有阎君，待时机成熟，陛下也可以加封大德厚土。地府虽不缺功德，但地府阴司也有在意之事。好，玉帝顿时来了兴致。长庚爱卿看来已是做足了功课，详细说来。比起对付那妖庭余孽，这般才是振兴天庭之大事。李长寿做了一个道一，斟酌一二，侃侃而谈。这个呀，还要从一小撮调料还要从北距泸州的巫族下手。此事最后商议的结果也是不出寿之所料，他成了下一场大戏的执行导演，拿到了玉帝给的委任状。又一笔大功德正在前方向他招手，似乎在喊着：来呀，仙人！所幸玉帝并未给他期限，还劝他先休息几年，莫要耗费太多的心力。李长寿自是领命谢恩，斟酌着答应了下来。半日后，小琼峰地下密室中，李长寿缓缓睁眼，眼底透着少许的疲乏。这半日，他一边与赵公明、黄龙真人饮酒作乐，一边与玉帝商讨如何将地府纳入天庭之下，还要分心观察那只黑豹的状况，心底推算黑豹身上到底发生了何事。等他的水神指导人回了水神府，赵大爷和黄龙真人酒饱谈够尽了兴，起身告辞而去，而黑豹也在这时凑巧醒了过来。李长寿突然就闲了下来，只能侧耳听一听黑豹与水妖的床间小故事。夫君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夫人呐，刚刚我眼前仿佛看见一颗绣球，那绣球一晃，我便没了知觉，心中就只是回想着一句莫要再拜。你莫要吓我，那木牌上的字迹已是没了。莫非我这神通不只是靠嘴来发动？李长寿眉头紧皱，绣球？他又稍微的听了一阵，黑豹和水妖的谈话渐渐没了营养，而且逐渐不可描述。李长寿收回心神，细细思量，难不成陆压道人被黑豹给奶过了头，差点生死道消，又被绣球的主人所救？而后绣球主人出手警告黑豹一番，还抹掉了黑豹的大半毒性。假若黑豹是天道工具人，专为今后大劫服务，那绣球的主人此番出手，岂不是欠下了天道因果？今后势必要被牵连到大劫之内。李长寿感应了一下自己身上的太极图道运，这才是稍微的松了一口气。哎呀，没想到我当初一点别出心裁的小设计，最后竟然会引出圣人娘娘。怎么突然又有一种自己又被天道老爷安排了的错觉呢？
李长寿坐在那儿陷入了沉思。事关圣人，不得不稳一些。这次只是思考，就持续了2天3夜。他又去了自己的草屋中，将满屋的画轴一张张摊开，小心地修改着一些细节。封神大劫，6圣算计，我绝不能抱博弈之心，只能将我与天庭捆绑在一起，小幅度介入封神大劫，有限度地更改一些道门的惨剧。落宝通签已在手中，陆压道人稍后也会迎来玉帝的一波算计。要是能够将陆压提前截杀，再将燃灯这个二五仔总教头给盯紧了，封神之事就有许多可操作空间。没有定海神珠的燃灯，又拿什么开辟24诸天？李长寿坐在草屋中仔细盘算着。金仙境之后，他对于岁月的流逝也不再敏感，只是一次系统性的思索，就是5、6年匆匆而过。这5、6年中，李长寿自是要分心在外走动，筑天庭、协龙族、定神位，不少事都要他参与。玉帝承诺给他的假期反而是有些遥遥无期了。小琼峰流浪计划也在如火如荼地进行着。联合将小琼峰各处细节整理好，李长寿也在南赡部洲某地群山中选好了替身峰，开始了全方位改造。事有轻重缓急之分，李长寿准备等小琼峰流浪计划完成之后，再开始具体研究地府之事。早点搬去老君隔壁，才能够早点安稳算计旁事。